在现场有一家公司，它没有上市，也没有上柜，但我们制作团队却把它今天公布的这个股票股利跟现金股利跑出来了，那就是证交所，好不好？大家要跟证交所学习，每一家上市上柜公司就要做出这样的一个业绩来，让所有的股东们有现金可以领，有股票股利可以领。哎，的确是相当不错啊！我想电视机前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应该每个人都贡献了不少了哈。那当然，这也是个好事啦，就代表说台北股市啊，起点还有希望，对，起码还是有点活络的。不是连他也亏，对，希望未来是越来的越好。好，关我什么事？好，我们来看一下刚刚波罗的海指数，哎，哦，哎。最近来讲的话，开始出现往上弹升的一个走势，而且向上的趋势是相当明显。我想从波罗的海指数最直接反映到的，除了原物料的行情之外的话，更直接的应该就是全球的景气了。因为毕竟在景气上扬的阶段的话，海运业啊，它会是直接的受惠业者。今天算是比较大的涨幅，对，相对而言。所以说近期开始往上弹升，这个或许也是对于全球的景气而言，是有一些这个好的正面的一个讯息。那当然讲过来台北股市来看的话，刚才在上半段的节目当中跟大家分析到了有关于外资它的动向，但是大家更关心的可能是在内资这个区块。比如像刚才这个迅哥有讲到说，诶，当股票下跌的过程当中，没有人要的过程当中，是不是就会有大股东出来承接呢？的确是会有这样的迹象，但是问题是在于说，对于一般的投资朋友而言，大家会想，那大股东的动向我们要怎么样去追踪呢？是不是从他申报买进卖出那个地方？当然不是啊，因为没有一个大股东他会在这个台面上面来做这样的动作，毕竟卖股来讲也都有相关的限制，买股也要申报，所以说我们必须要迂回的旁敲侧击的去看看现阶段市场上面大股东都在做什么事情。那至于说讲到大股东之前，我想还是从大家比较熟悉的投信这个区块开始来讲起啦齁。投信最近在干嘛呢？其实投信近期来看的话呢，也是都有在回补股票的迹象，但是投信的动作大概可以分为三种可言。第一种的话呢，就是它大量有持续在买进的股票，举例来讲，像最近呢持续在买保护生、宏准、同根、全新、神达、吉盛这些股票。我以宏准为例，当然明天的话呢，红海这个区块要是明天市场，对，明天市场的一个焦点。但是郭董开市，对，但是过去几次的话，我们一直跟投资朋友分享，如果单纯就股论股，股票的活泼性来看，我认为今年表现会较好的反而是在子公司宏准的身上。因为我们可以发现到说，像这一波以来就投信的买卖超而言，是接连一个多月的时间持续的买超，所以就股票的一个强势程度而言，你去相对于鸿海来讲的话，你就会发现它是来的好的许多。所以这些投信续买的股票，那当然它还会有一些股票的延伸力。那至于说现阶段六月底来看的话，往往是到了投信它季节性做账拉抬绩效的很重要的时间，所以我们也很快速的来扫描一下有哪些的股票是投信它在锁码的个股呢？什么叫锁码？所谓的锁码就代表说投信可能对这档股票重金押宝，或者是甚至有影响力。所以比如说像巨鼎这档股票，在过去这段时间以来，他就买了将近快要1424张，占当时整个整体成交量 16% 之多。那你想想看，过去这段时间巨鼎买进卖出买进卖出，每天这么多的成交量，但是光是投信一家就占了 16% 的一个成交量，那代表说投信是高度锁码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像巨鼎最近期的强势跟在这里横向震荡整理之后，在投信高度锁码的情况底下，我认为是有机会再往上做另外一个波段的一个突破。那至于说像是信华、昂宝、陈品生、黄田、景德，看到下一页包含像是江生、细粒、更新啊，或像利奇啊、像和瑞雅，也都是整个锁定程度很高的个股。包含像和瑞雅，我们再看一下和瑞雅的 K 线图，配合上投信的买卖超，你会发现到说，过去这段时间以来，它也是同样买超了2500多张，但是和瑞雅的股价呢，
到目前为止并没有非常非常激烈去反映这样的现象，也就代表说后续我觉得应该都还会有一些补涨的机会，甚至在今天盘中的时候股价一度有出现重挫的格局，但是很快速度的出现怎么样收脚的一个迹象，代表说下档还是有在买盘支撑的一个效应。所以在整个投信的这个区块的话，包含索马的个股，我觉得也是可以去追踪到的焦点。那当然更为强势或更加的一个选择方式是去买那些这个投信先前在卖超，它现阶段转买由卖转买的个股，或者是先前没有关注才刚刚开始买超的个股，我觉得也是非常值得关注到的一个追踪的一个方向。包含像矽创也好，丰泰也好，汉平也罢，立端神机都是近期投信才刚刚开始买的一个股票。比如我说以汉平为例，汉平当然是近期整个盘面当中的强势股。那我觉得说汉平之所以最近的走势特别的强劲，能够往上出现突围的走势的话，跟整个投信最近这两个礼拜开始进场进来来做买超的动作应该都脱离不了关系。所以就整个股价的强势程度而言，我们可以看到说非常漂亮的开始在往上做一个闯升的动作。那整个股价现阶段才刚刚突破了前波高点，也就是颈线这个位置，那这两天算是形成一个比较震荡洗筹的动作。可是投信的筹码有没有松动？其实每天都还在买超当中，所以当然还是值得持续的去做一个关注的动作。那另外的话，像是神机，我觉得也是一个蛮好的案例。我们去看看神机的股价现行架构。神机最近的股价也才刚刚从横向平台整理区域当中，今天形成突破第一根的走势。那在近期来看的话呢，投信也开始这个回头回来来进行加码的动作产生。所以我觉得神机跟神达来看的话，很有机会持续连袂的一个走强。那至于在内端这个区块的话呢，是最近股价还没有涨到，我觉得还是蛮值得去观察的一个股票之一啊。因为在这个地方历经前面四月份的下滑走势之后，这一个打一个短底格局啊，有点像类似头肩底或 W 底格局的，已经开始获得突破了。这里应该讲说它是万事俱备，只欠东风。而这个东风是什么呢？就是量能。只要它有效的能够放量突破颈线这个位置的话，其实股价就有所帮助。那它就是我所谓它很漂亮的从原本的卖超转为近期买超的一个个股啊。所以这些的投信买超的股票的话，我觉得也同样是非常值得去追踪跟注意。 OK， 当然你也可以透过画面下缘跟大家跑马这些强股条件挑出来的标的，我们待会秀一下，好，留在下一阶段回来一起搭配研究，千万不要走开哦。带你来试车，这台全新的卡王是正港的五级环保，免加尿素，方便阁省钱。三档半级的柴油烟韧，六头把又阁省油，十七块的长尾斗再动都免惊。还阁有 FRP 的货箱车，物流业上新行，真正是好车。新卡王柴油小货车，十二年来真感谢，感恩特价，甲你来拍拼，一万块就够车哦。0800-038-338。够痛快 ，Google 德国蓝莓啤酒，一股改变世界的风。日本富士通变柄空调，活力送，现金回馈最高3000元，要买要快哦！全世界仅有一幅达文西自画像，史上第一次与意大利55幅画作真迹来台撼动。